王老师，为什么荷兰的鸡翅条栽培放在架子上，你的鸡翅条要放在地上呢？这样不是很土吗？荷兰无土栽培的鸡翅条为什么要放一个大架子？两个原因，荷兰的地势低洼，容易涝，地面潮湿，是吧？它要放在架子上，是不是干燥啊？是吧？然后呢，放在架子上，是不是根部的温度高啊？这是几个原因啊。像我们这儿不容易被淹，地面非常干燥，是吧？所以我们放地上，这第一个原因。第二个呢，荷兰的无土栽培技术啊，它没有精准的控制施肥的比例。然后每天的灌溉量啊，它那个施肥不准确，有些被吸收了，有些不被吸收，是要冲洗啊，回流冲洗，把多余的肥料冲洗掉，是吧？然后呢，它每次灌溉呢是过量的灌溉，过量的灌溉水啊，得回流啊，要把它流出来。所以说呢，他们必须要做个架子，架子为啥呢？就为了回流多余的肥料啊，多余的水啊，然后得回出来，像我们吃饭一样，吃多了吐出来。然后呢，我们得吃进去，就这个意思啊。所以我们这边呢，我们精准计算每天的浇水量，每天的施肥量，不要浇多了，我们不回流不冲洗，是吧？如果你再放地上再回流再冲洗的话，一个造成水肥的浪费，第二个呢，是不是污染土壤啊？所以我只要精准的计算好每天的浇水量、施肥量，所以我们直接放地上，所以说呢，我们的技术呢在荷兰技术进行改进了啊，我们是不回流不冲洗。鸡翅条直接放地上，说你说我们的先进呢，还是他们的先进？你像他们吧，放个架子啊，放这么1米多高的架子，八十的架子啊，放完架子之后，番茄一长这么高了，够不着，再放个车子，很多人呢还认为先进，这不先进啊，这叫落后，这叫原始。